第二轮考核内容为副本限时挑战。副本分为4个等级，击杀不同等级的怪物，可获得从5到20的不同积分，限时60分钟。我选噩梦难度，你们呢？当然和你一样了。走吧。那个林默居然选了噩梦级别。召唤师虽然善于和怪物拉扯，却不善群攻啊！他不知道自己的职业弱点吗？那可未必，拭目以待吧。难道这林默还有什么底牌？这属性还真够弱的，不过刚好可以利用这群小怪刷刷积分。第2轮测试开始，请做好准备。史莱姆将军，使用星陨聚集。你已击败所有狂暴的丧尸，数量300，获得积分6000。第2轮考核结束。哎呀，都太低级了，没有任何挑战性。真的假的呀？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强悍的史莱姆。林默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？没有打了。哎，这孩子到底是后劲不足啊！急功近利选了噩梦难度，这下不好办了。我杀了足足100只宝石，这次第1非我莫属。第2轮考核结束，下面公布考试结果，排在最后100名的将被淘汰。哥们儿，这场还能拿第1吗？自己看呗。啊！第1名7000积分，会不会搞错了？这可是全国大考，怎么可能出错？不会吧？他竟然在20秒内击杀了300只噩梦级暴尸！可恶！第2轮对我们刺客职业太不公平，毕竟我们的优势是对单，没有群攻技能啊！第3轮考核为控制力测试，场中会生成一个高体质怪物，每成功令怪物僵直1秒，可获得20积分，以此类推。让怪物僵直，太好了！这不是为我量身定制的吗？如果论控制能力，神级牛头领主应该更适合一些。2万点体质，确实够肉了。神级召唤术，怎么回事？这林默居然还有别的召唤兽！白菊，这小子的真实实力到底如何？我也不清楚。根据良友大法师之前的报告，他的召唤兽确实是史莱姆将军。除非什么？除非他是 BOSS 召唤师，这样就会在战胜新的 BOSS 后，召唤出被击败目标。使用野牛冲锋。野牛冲锋命中，对目标盾山造成70秒眩晕。一个技能刷到了1400积分，刷。但是还远远不够，神级技能共享，野牛冲锋。共享技能野牛冲锋命中，对目标盾山造成70秒眩晕。一口气眩晕140秒，这林默不是来考试，是来刷分的吧？就不能想办法限制他一下吗？算了，还是看看其他考生的情况吧。旋风连环拳！这个熊木木的发挥一直很稳定，也是个不错的苗子。他是雄兵冒险团团长的儿子，水平还是有的。没想到靠控制居然把 BOSS 给磨死了。虽然还想再多刷点积分，但也只能到此为止了。林默，你千万可别死在测试里，不然我的天罗地网可就白准备了。我一定要亲手解决你，让你也尝尝失去生命的痛苦。林默怎么还不出来？该不会是出什么事了吧？出事倒不可能，他应该是打上瘾了。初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